我们烧掉之后，那个香灰是不是会短暂的粘在上面？如果它很短的就掉下来，或者是掉下来是一滩灰，而不是一段一段的。如果是这样，通常都有添加一些化学的成分。嗨，我是 Yoko， 我是一位塔罗牌占卜师、金钱灵气疗愈师以及量子人类图的解读师，同时是一位药草女巫以及阿卡西记录的解读师。今天我们要来聊聊熏香要怎么做。熏香这个主题呢，实在是在魔法啊，或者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都会运用到的一种香气疗愈。即使你不是一个在做魔法或像我是占卜师的人，相信你也会有一些需要去除家中的气味啊、芳香的用途。那这个时候用熏香，甚至我们说用天然熏香，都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接着我们就来聊聊如何将熏香运用到你的生活中，以及要准备哪些工具以及材料吧。首先，我们还是要来讲一下熏香是什么。从我们生活中来去看熏香，不外乎就是我们看到庙里面在拜拜烧的那个线香，会冒出阵阵的那个烟的，其实它都是熏香的一种，也是我们最常见能够闻到的香。而且我们也会不自觉的用嗅觉来去连接对于一个空间的印象，像是我们闻到那个线香里面檀香的那个味道啊，就会感觉哦，我好像来到庙里了。像是我家2楼是神明厅，所以我家透天，我从1楼走到2楼，我会闻到那个烧香的味道，我就会感觉啊，我到家了。或者是我们回到家闻到妈妈煮饭菜的味道，就会想要分泌唾液之类的。我们会因为嗅觉而有一些感官、感受、情绪上的联动。所以其实气味在我们生活当中占有了非常大的影响，只是我们有时候可能不会特别这样发觉而已。那我刚刚举的例子比较偏向于宗教用途，也就是在道教里面我们烧香拜拜的那个香。所以在台湾熏香这东西蛮容易跟宗教产生挂钩，比较不会去想到哦，日常生活中要来去点线香之类的。但其实熏香啊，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有几个好处，像是我们可以从《疗愈熏香使用手册》这本书来去看到它讲的一些日常生活中使用熏香的优点。比如说你去烧香放在家中熏那个烟啊，你就可以净化你的家里的能量，不管是物理上的净化，还是透过香气嗅觉上的净化都可以。或者是你在想要专注啊做冥想的时候呢，不管是点线香啊、香锥啊，都可以协助你提升专注力。或者是我们用熏香来去取代家中使用的芳香剂，因为毕竟我们有时候也不知道某些芳香剂里面有没有加一些人工的香料啊，可能会对家里的毛小孩或者是婴儿有影响。那么这时候熏香可能相对来说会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甚至是可以达到除湿防虫的效果。那当然我们上面讲的一些效果，除湿防虫这类的比较要去看你烧的那个成分是什么。某些药草啊或者是香木的成分当然是有可以防虫的成分，就是虫会害怕的一些味道啦。所以我们就要来了解一下熏香有哪些成分是你可以准备以及选择的。我会把熏香常见的成分分成3种。第一种呢是树脂，树脂是来自植物有一些断裂处、受伤处所分泌出来的黏液，它不能说是树液哦，顶多就是一个黏黏的物质，让我们的植物的那个伤口可以保护住、愈合的概念。所以常常在采收树脂的时候，也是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去采收。也有的人他会自己到大自然野外啊去采收树脂，但当然我们在采收任何植物，不管是树脂还是药草的时候呢，我们可能都要相对应有些贡献，比如说捡个垃圾啊，或者是跟这个树木的神灵能量讲一下。但其实现在如果你要买树脂相关的熏香材料，各大通路其实都是买得到的，例如乳香啊、没药都是树脂的一种，其中乳香呢是最常见的，而且我觉得应该是入门使用熏香蛮常会被提到的，只是因为乳香是来自于乳香树的树脂，近年来其实有过度被采收的情况，所以建议大家在买乳香之前呢，要去看一下它的乳香的合理合法的来源会更好一些。
而乳香呢，也是在我们施做任何的魔法仪式，想不到要搭配什么样的香气可以去做选择的。因为乳香它的用途还蛮广的，它不仅是可以用作净化、疗愈，甚至是在爱情相关的，它也有促进欲望的用途。而且自古以来，乳香本来就存在着一种神圣啊、净化的形象，所以我们在运用任何的仪式，达到一种神圣专注力的时候，都是可以使用乳香。我自己觉得乳香闻起来有一点奶油味，然后又有点松木的味道，反正就是让人舒适自然的味道。如果你使用过这些天然的药草拿来去做熏香，你就肯定能够分得出天然的这些熏香跟那种芳香剂的差异所在了。那我们在使用乳香的时候呢，通常会把它切成小块。乳香是这样一块一块一点乳白色的，我也看过绿色的，反正就是会有点黏黏的固体。如果我们要熏它、烧它的话，通常是要切碎啊，或者是磨碎比较好。切碎你可以用小刀去切碎，切成小块一点，或者是你希望它烧得更完全，味道香气更明显，你就可以用磨豆机来去磨。通常有一些小型的电动磨豆机很适合来去磨要熏香的药草。但是要注意了，就是因为树脂相关的材料它是有粘性的，你的那个磨豆机里面的那些刀片是没有办法完全清除的，就连我自己拿来熏香的那个小铁盘都没办法完全清除，可能要有一点心理准备，要不然你就是要买一个独立用作熏香的磨豆机会更好一些。那接着第二种呢是香木，这是我们一种统称啦，其实就是我们常见的一些檀香啊、沉香之类的，主要是燃烧它的木材产生味道。它们的香气类别呢会比较雷同。那其中檀香呢是我们常常闻到，也就是拜拜那个香的味道，会给人一种温暖的感觉。还有其实我们常常讲到的东方熏香的味道，其实讲的是檀香的那一种味道。那檀香呢是在其中用途最广泛的，原因是因为即使它磨成粉之后呢，它味道也相当的稳定，不容易挥发。但也正因为如此，用途太过广泛，就有大量的采收，到现在使得印度的檀香或者我们说白檀是有濒临绝种的危机。所以当你在选用檀香来做熏香的时候，要注意一下它的来源。像现在其实澳洲也是有在种檀香的，它就是比较合理可以商业化用途的材料，但是还没有非常大量的繁殖，所以可能不太好买。或者是我们要买相对我们信任的一些商家他们制作出来的产品，比如说线香啊、香锥之类的，因为一般消费者其实很难去追踪到底它背后那些源头是来自于哪里。那檀香呢，跟我们刚刚讲的乳香都一样，是非常用途广泛的一种香，可以带来富裕啊、丰盛跟财富显化的主题有关，同时也可以在冥想的时候提高专注度，当然也是可以用作净化疗愈的用途。那这样想下来，你就会发现，那我们每次在烧香拜拜的时候，是不是闻着那个香的味道，就更有助于你专注在当下，去跟神明诉说你的愿望啊、想法之类的。那我自己也是很喜欢檀香的味道，或者是任何这种木质调、木材的香气。除了檀香以外，在香木类别的还有一种是雪松，雪松也常常被拿来去当做跟檀香很类似的用途。但是事实上，雪松呢，它更多的跟那种死亡啊、吊唁、逝去相关的主题有关。如果你在魔法的仪式需要去搭配熏香的时候，与这种需要感恩啊、消亡的事物有关的时候，可以考虑雪松。那你们听我讲到现在，如果你是一个有在使用熏香的人，可能会觉得Yoko 怎么漏了一个，也就是秘鲁圣木。那为什么我没有把它放在最前面讲？有个原因是因为它前面常常挂的秘鲁，你就知道它是当地会去使用的一种香木。原本在秘鲁当地的原住民使用秘鲁圣木来去做熏香净化就已经行之有年了。但由于近年来太多不是原住民的人知道了秘鲁圣木的用途，进而出现一些盗采的行为，那当地其实也已经开始有做管制了。所以当我们在虾皮上看到非常多秘鲁圣木的卖家的时候呢，你可能要好好的去考量一下它的来源是哪里，是否是符合正规的进口来源。但当然我刚刚也讲过，这都非常难核实，所以我觉得如果秘鲁圣木同样是作为净化疗愈的用途，其实我们可以用更多其他的香木的材料来去取代，甚至是我们更常见的一些药草统合出一些配方来去取代秘鲁圣木的用途。那接着最后第三种
就是药草、花、果。药草本身就是存在一些功能跟效用的，毕竟它名为药嘛。那当然，花啊、果啊，本来也就是我们有在吃、有在食用的一些植物，这些东西相对来说都会比刚刚我们可能讲到的树脂以及香木还要更容易取得。像是我们一些在厨房里面就会用的西方药草，比如说什么迷迭香啊、鼠尾草啊、百里香啊，其实它们都是可以拿来做熏香的。只是我们必须要磨碎使用。那如果我们是在烧类似这样的药草类的时候呢，会建议大家去把它磨碎一下，或者一样，我们用磨豆机把它打碎，不要打到真的完全像粉哦，因为粉很容易飞，在烧的时候可能很容易有火星，所以也不太好。尽量是磨到还看得到一些片状，但还没有到粉的情况，会是最好的。那这边我就举例几个你们可以去参考的药草。第一个是艾草，其实是女巫的好伙伴，非常常使用的一种药草，可以去打开我们内在灵魂，或者我们说第三眼啊、梦境啊、潜意识，它与这些类型相关，它是比较偏向月亮型的药草。所以在我们要去祭拜月亮女神阿提密斯，或者是塞勒涅的时候，艾草都是很好的选择。以及如果你想要做梦，有时候我们也会用艾草去做那个梦境的枕头，也是一定要使用到艾草这个药草。还有鼠尾草、马鞭草都有治疗、疗愈的用途。只是这两个名字，你一定常常会听到一些类似的字，比如说鼠尾草，还有白色鼠尾草、普通鼠尾草，马鞭草也会有普通马鞭草、柠檬马鞭草之类的。要知道的是，这些都是不同种类哦。你在熏香的时候，也许某种程度上可以代换，但它会有一些行星属性，或者是味道上的些微的不同，要看一下你使用这个熏香的用途是什么。如果你只是日常使用作为净化家里啊、芳香的用途，可能不会差异到太大。但如果是在做魔法仪式或为他人去调配适合的配方的时候，就要注意一下要使用哪一个，要去看一下它的学名。那其中我刚刚讲到的，在熏香界也非常有名的白色鼠尾草，通常一定是拿来烧的啦。我们普通鼠尾草相较于白色鼠尾草，比较常看到是在厨房，但是白色鼠尾草呢，它都会被我们拿来弄干了之后做熏香。但是白色鼠尾草也已经有过度采收的情况，一样如同前面所讲的，我们要注意一下来源，或者是你想要尝试自己去种白色鼠尾草也可以。虽然说在台湾的气候，相较国外欧洲那种比较干燥啊、凉凉的气候，其实台湾很多药草都很容易种不成，但仍然是有方法可以自己去种看的。而且如果我们熏香啊、做仪式相关的药草是用你自己种的，其实效果都会比你去外面买的还要好很多。那刚刚我们讲到这第三个类别，还有花啊、果。那花常见可能玫瑰花我们也可以拿来去做使用，或者是薰衣草它的那个小花朵也可以。但是薰衣草的花呢，就稍微要注意，因为它是每一个结球的，我们在做熏香的时候要小心防爆。就是它可能会噼里啪啦那种的问题，所以我比较不建议你在公寓里面去做使用，或者是旁边家具啊，或者是易燃物可能要放远一点，会比较安全一些。那玫瑰花也是常见的爱情的药草，用途也是很广泛，但是要注意了，玫瑰呢不是我们去花店买一支玫瑰就可以拿来用哦，那种通常因为是观赏型的玫瑰，它可能都有农药啊或其他的添加物，不太适合拿来熏香，可能会烧出一些不好的东西。所以要注意的，可能要去买有机啊，或者是有机香草茶的那一种厂商会比较好。像是小夏老师的女巫药草园，它就有卖有机的保加利亚的玫瑰，你可以拿来泡茶，也同时可以拿来熏香，用途很多。那最后比较偏向果实类别的有丁香，其实丁香那个形状很像一个小花苞，有没有？我们在做料理的时候也会使用到丁香。那丁香其实是一个魔法用途非常常使用到的一种药草，原因是因为它都跟扩大显化的木星能量有关。不管我们是在财富上啊，想要加速财富的显化，也可以使用丁香，或者是希望这个恋情赶快来，吸引你的对象也会使用到丁香，反正用途就是很多就对了。那以上我介绍的这些材料呢，如果你听到了跃跃欲试，很想要赶快买来用，我会建议大家先找找你家里有没有一些西方药草，可以先拿来使用，先感受一下这样的熏香疗愈的方式，你喜不喜欢？我们再来进一步去想要采购什么样不同的香料来去做熏香，因为市面上的药草真的非常非常的多，每个人喜欢的味道可能都不太相同。比如说同样都是属于净化疗愈的马鞭草、鼠尾草，它的用途方向就不太相同。
更何况你可能比较喜欢某一种的味道也说不定。我会建议大家不要一次性的买太多，或者是想要收集到所有各式各样不同的药草，我是觉得不用。重点是真正使用后的感受嘛。以及我们在熏香的时候，可以去选择用单一一个药草或成分来去做熏香，或者是你要调合成配方来去做使用都可以。那通常我们会调成配方，还有一个目的就是要用作仪式啊、魔法的用途的时候，那就表示那个配方要去符合你的魔法意图。比如说你是要爱情啊，还是要净化、疗愈，或者是金钱，你的魔法意图不同，那我们就要使用不同样的药草。如果你们想要了解更多熏香相关的应用，我会建议大家去买这本《熏香魔法全书》，我会把它的连结放在底下，因为这本里面他讲了比较多很实际的使用心得。这个作者是以他自己的角度来去出发，使用这些不同的药草啊、树脂、橡木，他的经历来去做分享，以及后面有非常多的配方给你参考。那大部分当然都是魔法相关的配方比较多。那如果你们想要去看其他的熏香的书，市面上其实还有这2本，一本叫做《疗愈熏香使用手册》，但是这本书比较偏向于日本他们使用的方式，所以你们会发现它的香炉啊，或者是插香啊，会在下面用香灰的方式，其实都是比较偏日系的。它所做的那些类别，什么印香啊、炼香，其实也都是日本的文化的展现。而且它写的比较粗浅、日常一些，比较不是魔法用途。如果你们想要去看这种全彩的介绍的话，这本书也是还不错，那就没有刚刚讲的熏香魔法那本书还来得全面。那更久以前出版的这本魔法熏香宝典，当然也是用魔法的角度来去出发，但是我觉得这本书它并没有写到非常的落地。我说的落地是因为我比较喜欢把药草的用途啊，还有它自古以来的历史集大成写好写来。可能我是那一种喜欢更落地的去理解每一种药草它的用途吧。所以这本书它常常在写的是一个药草对于这个作者他使用上的感受，我就会觉得有点虚无缥缈。而且这本书的排版，它是在每一个章节讲到某一种主题的时候才去带到1、2种药草，然后讲每一种药草的时候啊，我感觉我没有办法仅仅透过这本书就去理解这个药草我要怎么运用在实际上的熏香用途。所以如果你要使用这本书，可能你就要搭配其他药草的书籍，但当然这本书里面也有非常多的配方可以给你参考。那要开始熏香，我们一定还要知道我要怎么烧，我要怎么放，要准备哪些工具材料，对吧？如果我们是直接拿原材料，比如说药草啊、树脂啊、橡木，要直接拿来烧的话，当然你就是直接打火机点就可以烧。那我自己习惯是用点火枪来去烧，我会比较好控制一些。烧了之后呢，你可能可以放在香炉里面，或者你有些特别放香木的小碟子，其实有一些是那种盘子、瓷器放着都是可以的。但像是药草这东西，不是点了就会烧了，因为它都是细细碎碎的嘛，所以通常我们还会使用一个东西叫做炭饼。但是炭饼呢，我觉得它在事后很难以去处理，就是你燃烧热了之后啊，你就把药草放在上面，药草会比较能够持续的燃烧出香味，比较不容易突然就熄灭没有味道了。但是事后你要去处理这个炭饼啊，可能会有一些烟雾的情况，我会比较不建议你在公寓里面去做使用。所以如果我们是要直接烧原材料的话，我会比较建议我们去买一个电子香炉。像这个就是我的电子香炉，它现在是没有盖子的状态哦，就是我把它盖子拿掉了，否则我里面烧的这个是树脂乳香，我烧的时候我的整个盖子上面全部都是粘的，然后还要用酒精去擦去清，我觉得很麻烦，我就干脆直接让它这样，然后烟雾飞出来。我也挺喜欢看到那个烟雾的形成的。你可以买这样的电子香炉，然后它后面是有可以插电的，那么它就不会有任何的火，它只是透过里面的这个小铁盘，透过加热来去带出它们的味道，相对来说室内会比较安全一些。那除了我们自己去找材料直接来烧的方式以外呢，我们也可以去买香锥或者是现成的线香来去烧，其实是对于新手来说更快速的，因为我们就不用准备一堆有的没的材料，还要磨碎，还要买炭饼，还要买香炉之类的种种的。而香锥呢，也是可以自己去制作的，只要我们去买楠树粘粉，然后能够把各种材料把它粘在一起制成香锥。那做成线香，相较于香锥会麻烦许多。
因为它要搓成细细的嘛，虽然它比较好保存，不占空间，但是线香多半都是买现成的居多，比较不会去自己制作。虽然市面上有一些线香的课程，但我觉得有一些太麻烦了，所以如果我要用线香，我多半还是用买的，我会觉得比较方便。那如果是买现成的，你们会担心说那些香的成分我不太确定怎么办？我自己的经验是，我在虾皮上面我真的不是很敢买，原因是因为它里面的成分我没有办法确定，甚至是有些真的超级便宜，我自己都知道那些药草的采收过程不是非常的容易，然后还要加上制作工钱，有时候你才卖个100-200块，甚至是100块不到的那种东西，我其实是存疑的，然后成分很多时候也都不太清楚，所以我不太敢在虾皮买跟线香啊、香锥这种现成的熏香材料，就像是我们吃东西喜欢吃原型食物一样，熏香我也喜欢看原型的东西来去烧。那这边我有买一个香锥啦，给你们看一下，但是我自己买了之后才发现，我家有猫不能用这个味道的。像是这盒呢，它就是有附一个小土盘，然后让你把香锥可以放在上面。那香锥呢，一般就是长这样，就是这样。然后你就直接点火，它会慢慢的减少这样。那大部分很多香锥其实都是进口的，东南亚其实对他们来说，熏香这件事情是融入生活中的，常常可以看到。那在台湾比较多，可能就是线香或者是自己制作的那种课程。那另外的线香呢，一般会看到是长这样。我们一般在庙里面拜拜的有些线香不一定都完全是纯天然成分。不过你要去辨别线香的成分好坏啊，不单单是你买之前看它的成分表，还有一个点就是，通常如果用天然成分做的线香会非常容易断。现在我手上拿这一支，我要非常的小心，因为我之前就曾经在拍片之前想要烧线香，结果我就把它断了3节还是4节吧，因为我手中在拿别的东西，然后我放在这里，结果它就断了。即使它已经帮你粘成这样细细的一条，它仍然非常容易断，要使用再把它从容器里面拿出来就好了。还有一个点就是，如果你要看它的成分到底 O 不 OK， 你在烧的时候可以去观察，我们烧掉之后那个香灰是不是会短暂的粘在上面。如果它很短的就掉下来，或者是掉下来是一滩灰，而不是一段一段的。如果是这样，通常都有添加一些化学的成分。还有我们在摸那个线香的外表的时候，通常天然的香啊会比较粗糙一些，不会很光滑，而且颜色也会偏比较暗淡，没有这么的亮。也可以透过这以上几点来去观察一下你买的线香。当然，我们为了健康烧天然的香会更好一些，但有时候也要去考量一下它的成分是否有一些我刚刚讲到的，比如说檀香啊，或者是白色鼠尾草之类的这种濒危物种，它背后的原材料的来源。因为即使我们很喜欢某些成分，比如说檀香啊、白色鼠尾草、秘鲁圣木的味道，我觉得除了檀香以外，其实其他很多熏香材料都有很多可以替代的药草啊，或者是配方。如果你们想要查看有没有什么可以替代的用品的话，其实这本《熏香魔法全书》里面都多少有写到，你们可以去参考。以及我们在使用线香的时候，通常会需要有一个线香座。我自己手边有2个线香座，一个是这个铜的镀银的，一个是尼泊尔陶瓷手做的。那我自己后来是比较喜欢这一款，原因是因为这个我原本买的呢，它上面的这个线香插真的是太小了，我有时候插完它最后就会剩一小节卡在里面，然后我拔不出来，所以后来我不是很喜欢用它。那另外呢，这个它会比较好用，原因是因为它有大洞跟小洞，然后甚至是你可以把它斜着插在手心的这里，它是一个手的形状嘛。我相较之下觉得这一个比较万用一些。那如果你们想要看我是在哪一个卖场买的话，我也会放在底下的资讯栏。那我相信刚刚讲了这么多，你们肯定还是觉得哦，那我要开始使用熏香，有太多东西要准备了，不知道从哪里开始，对吧？除了我刚刚讲的工具材料可以去哪里买、怎么使用以外呢，我近期2个月最常使用的一款线香是残香不二他们家的线香，然后他们家线香完全是用天然的材料去制作。我自己其实以前很少使用一款熏香产品用这么久，最大的原因是因为我家里是有猫咪的，我能够使用的熏香种类品项其实非常的限缩。比如说我平常就不太有可能用水养机，然后加精油，
或者是我不能用香氛蜡烛，因为那些味道都太重了，甚至是大部分的精油对于猫咪其实都是很刺激的，我是尽量几乎都不使用。猫咪的嗅觉都是比人都还要敏感好几十倍、1000倍，所以我尽量都不要去使用那些东西。那我自己会使用檀香薄荷，第一个打动我的点是因为它有一款香叫做猫醉香，它里面就加了木天蓼啊，猫咪喜欢的一些药草成分做成线香。那如果我自己是想要净化整个场域的味道做芳香用途的话，我也可以点那个香，同时我自己疗愈到了，也做到了香氛的用途之外，也让他们放松一下。那除了猫醉香以外，这2个月以来我还使用了正浓沉香、灵感香、善缘香。你这样听下来可能想说，那灵感香、善缘香这是什么概念？其实檀香薄荷他们有做功能香系列，也就是你想要的特定功能。如果在巫术魔法的概念里面，其实就是我们特定的魔法意图啦。如果你是希望广结善缘，你的工作是跟业务相关的话，可以使用善缘。或者是像我自己是做影片的，常常让你们看到我的脸，我要吸引你们，然后让你们觉得我很有缘、很有亲切感，也是善缘香的一部分。那灵感香呢，则是对创作者啊、设计师，或者是你在写论文的研究生，能够帮助你突然有灵感啊，或者是很专注的把你现在眼前的创作做完。那最后一个正浓沉香呢，其实是我自己日常最常点的，我也是比较建议大家，如果想要买的话呢，从正浓沉香入手还蛮不错的，因为至少我使用这4款下来，我觉得正浓沉香最适合日常使用，相对来说味道没有到这么的重，但是又可以达到整个室内芳香净化的用途，总之就是有疗愈到我就对了啦。那平时灵感香呢，我会在写影片的脚本或者在做占卜的时候来去点，因为灵感香它的味道呢，蛮有助于提振我的精神的，然后它的味道留存的时间也比较长，但相对来说就比较重。而善缘香呢，多了一股甜甜的味道，也会比较放松一些。所以善缘香跟灵感香比起来，我觉得它的味道比较浅一些，但是都没有正浓沉香还来得浅，跟来得我觉得日常舒适使用。就算是第一次使用线香，我相信正浓沉香的味道应该也是普遍大家都可以接受的。那刚刚我第一个提到的猫醉香呢，我觉得它是我使用的4款香里面味道最重的。那即使它里面的成分是猫咪喜欢的一些成分，可以让它们放松，但是大家也知道，这种太放松的成分是不能让它们使用太多的。所以我在烧那支香的时候，大概每一支都会烧个40-50分钟就结束了。但是在那个过程当中，我会把窗户都打开，或者是甚至让室内有一些对流的空气，尽量不要让一个位置的那个香气太过的浓郁。所以我们在点这个线香的时候啊，我会建议大家在点了之后呢，不要放在你的书桌，也就是你坐的位置的50公分之内，或者是离你的宠物太近，因为那样就会直接浓度非常的浓，直接被你的鼻子吸进去，其实任谁都会不舒服。这不是香气重不重的问题而已。我自己烧的时候通常都会这样插着，然后拿我的烟火枪直接这样点，然后它就会有一些烟雾起来，然后我就会把它放离我稍微远一点，然后让它继续的烧。那我刚刚点完这个是猫嘴香，因为最近我家的猫咪有一只黑猫叫做花椒，还有膀胱发炎的问题，然后后来发现是因为它跟其他的猫有一些关系紧张，所以我平时就会点这个猫醉香协助它放松。因此如果你家里有猫咪，我觉得猫醉香是猫奴必备款，就是要放着留存，万一它们有什么状况不太好啊，或需要放松一下就可以点一下。不过当然檀香薄荷它们还有非常多的线香的款式，功能香也还有很多种，比如说什么幸运香啊，我还听说可以在抢演唱会的票的时候去使用。虽然原材料不一定都全部来自于台湾，但是他们都会把原材料写得很清楚，几趴是来自于什么啊，几趴来自于什么，我觉得会让我很放心。因为对我来说，香气是可以改变我的心情气场。我自己也常常说，我们常常是由内在的力量来去改变显化外在的世界，也就是去吸引外在你想要的事物。我们内在怎么想，常常我们周围的气场就会吸引正面啊或负面的东西来。所以使用檀香薄荷这款线香是我这2个月以来使用起来非常有感，而且真的大大提升我的工作效率，尤其是我在点灵感香写脚本的时候。如果你们想要购买的话，我现在有开檀香薄荷线香的限时团购，从12月23号到31号都有开团，想要去购买的可以点击下方资讯栏的连结，很期待你们使用之后跟我分享你们的心得感想哦。
那今天这集真的是讲好讲满，讲了非常多熏香相关的知识，但是我觉得还是比较偏向于新手做使用。虽然我也不知道进阶我还可以讲什么，因为其实熏香就是我们日常生活中都可以去使用的一种芳香用品、疗愈的用品。我们也可以不用把它想得太难，甚至是到最后你发现你只适合某一种工具来去烧香，或者是只使用某几种药材或者是树脂橡木来去烧都没有关系。我们不一定要用途很广泛，但重点对你有用、你喜欢才比较重要。那最后就想要问问你咯，你用过熏香吗？你最喜欢的熏香用品是什么呢？你觉得什么味道会让你有种家的感觉呢？对于以上问题及内容有任何想法，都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哦。也可以看看右方之前我做过的关于印记魔法要如何去施作，在那支影片里面我也给大家印记魔法的模板，让你们可以自己画出自己的印记。我现在使用的印记还贴在我的电脑荧幕的后方。那我是 Yoko， 我们就下周影片再见咯，拜拜。跟你们说一件很好笑的事情，我之前有一次点猫醉香，结果我家的猫就很喜欢，它就跑上去离得有点太近，然后再蹭那个香，结果它就用它的肥肚肉的毛直接把我的线香直接给弄灭了。我当下真的是好气又好笑，但是大家还是要注意，不要让它们靠太近就对了。